咋的，哽咽啥呀，就这么难受啊，来个大姨妈，三只猫猫在那守护你，哎，走了一只。行了，什么都不用说了，我知道了，等着吧。哎呀，整个小红糖水，哎，来，这个温度刚刚好，来大郎，红糖水揍他。天哪，快点吧，有暖到胃里的感觉。胃暖了暖心里，暖到我的心里。怎么样，还想不想吃点啥了？不想。我知道了，蛋糕到了。快快快快，啾啾啾了。炫吧，不给哥哥吃。哎呀，你不吃。来了，女王大人，小水果。你咋的了呀？是啊，说妹妹大姨妈作为哥哥要做一个表率，跟你和我男朋友打个样。这样打的太像样了，我要哭出来了。咋样？来一口。嗯。哥。嗯。我已经开始期待下个月大姨妈了。你别期待了，咱们还有最后一步，不吃顺饭，赶自己的包啊！你看，立马声音都不一样了，起来吧，来吧，妹妹，喝点这个热的豆浆。哎呦我去！你尊重一下子姨妈吧。吃完之后哪儿都不疼了。这能看出来是一个难受的人吗？你别管我了，看吧。哎呀，哎呀，你干啥呢？我要找事儿。找事儿。哎呀。各位观众看见了吗？以后女孩子大姨妈就这么治，你瞅瞅。哎。